我会讲到怎么去下载一些影片。那影片的话，当然包含就是你们要报告那 YouTuber 的相关影片。啊，记得报告的时候，我刚刚特别强调，请你精简的剪吧。所以你会发现剪接是不简单的，可能他拍一个影片哦，可能十个小时，但是他只能剪出一个半小时。所以你可想而知有多少东西是要把它咔咔咔，也就是你要留下重点。那也就是那个 YouTuber 可能他有300个影片，你只能针对那300个影片里面自己挑出它最精华的部分，那请你把它剪成三分钟就好了。哇，这实在不容易哦。OK 哦，你我不要让我看到就是说放半天，我不知道你这个影片里面到底重点在哪里，尽量能够有一个焦点。也就是说，如果你喜欢这个 YouTuber， 那你就要针对他的东西去做一些了解，而不是只是表面上了解，这一点可能要注意一下。那也就因为这样的关系，请你把它直接干脆先下载下来吧，因为你如果没有下载的话，你就没有办法去剪接 剪那一段你比较重要的部分。所以后面的话我会教各位，今天大概就是如何下载 YouTube 影片，如何做剪接。另外的话，剪接之前要先能够播放， OK， 会有解码器的问题。那当然呢，在讲这个之前的话，我们大概看一下，首先的话要下载之前，可能要先知道有哪一些影片可以去看。那 YouTube 第一个打开我想应该没问题。第二个的话，我的习惯就是说到底哪一个频道，比如说其实我还蛮喜欢这个 TED 的，各位应该 有听过那个 TED 吧，他最早是在美国吧，然后呢他有一个 APP 也叫 TEDx， 里面的话我蛮推荐各位可以去找那个 TEDx 的手机的 APP， 因为它里面的话等于是说有很多非常有名的人他的演讲，然后他把它集结在，而且这个演讲有个重点就是说他的一个演讲不能超过18分钟，也就是说以前的演讲可能要讲个一两个小时，但是他的演讲只有18分钟，意思就是说他要在很短的时间把重点讲出来。所以呢那个每一个演讲其实我觉得都还蛮精辟的，而且真的有听到一点东西，而不会说有些演讲哇一讲就讲一两个小时，天哪，一两个小时怎么受得了。像我之前去演讲，有时候人家邀请我要讲两个小时，我没有办法讲那么久，顶多大概给我个半个小时就好了，不然的话有的时候你让这个底下的尤其是像比较年轻一点的那个听众一定会受不了，所以呢今天的话呢，也许比如说我这边大概以这个当成范例，当然如果你有其他的你可以自己去找。那首先如果我要找什么 TEDx 这个 TEDx 台北的话，那你会发现他会先帮我找到他的频道，还有一些比较新的或者是他可能随机帮我列出来的一个清单。那这个清单的话其实我是建议你们可以再找一下，就是说呢在这个关键字里面以后你要找，还有个筛选器，这个筛选器也蛮重要，就是说如果你想要找到的那个影片假设你要找什么了，找这个关键字哪一个影片观看的次数最多，我比较 常用这个，或者是说呢它的播放的那个什么解析度要最高的，甚至是那个片长要是长片20分钟，比如说像我要找一些电影好了，那你会发现其实在 YouTube 里面有很多电影它好像最近几年的都有，那怎么找，其实有时候把那个打上去找长片有时候就找到了，真的有人把它放上去。 OK 啊，如果你找短片它有时候是预告片所以如果找长片有时候会找到那相关的东西，甚至你也可以找什么，找类型可以直接找播放清单。为什么？因为它如果有个播放清单的话，比如我点播放清单，它只会出现播放，它自动有人帮你整理了，这个播放清单是有人整理的那比如说我今天要找的假设观看次数最高的是哪一些播放清单，这边也会列出来。那或者说我要找的是观看次数最高的影片它不过它叫视频视讯那你会发现第一名是哪一个呢？柯文哲，不过他的最近风头好像被某个人给盖住了 OK 好，那第二个好像什么蔡宗翰，第三个是什么那个火星爷爷，这个各位有看过吗？没有的话可以看一下，因为我真的有看他影片之后也真的去做了一些事情。什么事情我们把它打开来看一下好了把它点下去。
还好这个播放的还蛮快的。快。OK，那如果说呢，假如哦，这个当然有时候 YouTube 哦会卡卡的，所以哦一般习惯着把它下载下来，上面有个网址按复制。待会的话，请各位哈、哦、下载一个软体，这个软体的话就是直接可以怎么样？可以把那个 YouTube 上面的影片直接下载下来，这个叫什么 4K Video Downloader。 OK， 那、啊、你怎么找哦？这边就要你干脆直接在这边输入 4K Video， 哎，它会出现 4K 就出现吧 Video Downloader。 那请各位找到这个 Downloader 啊，这个其实还蛮好用的。那直接怎么样？直接就是去下载，哎，这个 YouTube， 这个好、哦、了解更多。那请各位就是待会哈、哦，把它下载安装，利用这个把它下载。那好处是什么？你就直接把我们刚刚找到的这个影片，比如说像跟没有借东西这个哈、哦，然后呢，我就把它直接贴到这边，它就自动帮我找到这个影片，那并且可以帮我下载。那所以呢，其实我要播放的话，直接打开来 ，OK。就是日本在2017年哦，把那个什么了，把饭店的概念移到火车上。结果呢，在九州有没有？就是日本的九州哦，就是推出那个观光列车的那个套票。那时候我就看到了，看到之后的话呢，哈，哎，我第一时间我就问我老婆，哎，我们要不要去做？后来她说，哎，好，走吧。结果我们就去了。哦，因为这样的关系哈、哦，我在去年也坐了那个车，那我觉得这还蛮不错的。真的坐起来哦，非常非常舒服。那个，而且哦，它那个叫也是JR套票里面，一定要去做，就像有一个叫什么"游步院之声"，哎，真的吗？不过一定要提早订，一定会订不到。啊，里面的话其实就是把饭店哦，真的就搬到火车上，而且质感真的非常好，质感非常好，就是叫游步院，应该有听过吧？有坐过的请举一下手，叫游步院之声，有没有？哎，你们都没坐过 ，OK， 好。那个火车的话，然后去看的话，就这个移动观光列车。我看一下这个十大观光列车里面的话呢，哈，它这边有介绍。哎，这个是啊、哦，这个是第一名，是四国。啊、哦，四国我还没去，一直想要去。九州这个，这叫这个车好像叫 A 列什么什么列车吧，哈、哦。那还有其他像这些啊、哦，所以如果有时间的话，也许可以坐。去这个日本坐一下这相关的列车、哦、其实我觉得日本观光列车相对起来、哦、比起最近那个台铁推出来的真的好太多了、哦、OK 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说请各位、哦、去下载这个软体叫 4K Video Downloader， 那并且、哦、找一下有关就是我刚刚是举的那个 TEDx， 好，请各位试着把这个、哦、那下载应该没问题吧、哦、这个地方的话你就找这个 4K Video Downloader、啊、把它下载之后的话安装起来，试一下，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